Hello， 小朋友们好，欢迎收看百变玩具屋。本期节目，我们的海底小纵队为我们带来了一款，这是我们的星钻积木玩具。我们现在来把我们的这3款星钻积木把它打开，现在来拼装我们的这款工程车。
这是我们的3辆工程车，我们就把它固定好了。这是我们的组装好的工程车玩具，我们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击订阅关注我们哦，拜拜。